大家好，欢迎来到 Make Games 做游戏。今天我要来教大家怎么做一个很简单的射击的枪，然后按空白键它就会一直发射子弹。那今天的影片会比较不一样，会比较短一点，然后我会教就是只有一个功能，所以这个程式只有一个功能，就是这个枪会射击。那做这种影片的目的呢，是让你可以用各种不同你希望你的游戏里面有的功能来组合出你自己想要的游戏。那我们就开始吧。所以第一件事情，我们先来到 opengamer.org， 跟以前一样，我们要先下载两个我们需要用到的角色，那就是枪还有它的子弹。那当然你也可以不要用这些角色，你也可以用你自己的。那为了我们的影片，我们会用这两个角色。下载完之后就可以来到我的东西这边。然后你可以新增一个新的专案。好，新增好我们的专案之后，我们先把语言改成中文，然后接下来把猫删掉，然后我们再上传我们已经下载好的档案。好，有个枪，还有一个子弹。那枪的程式比较简单，枪就只有当被点击的时候，外观要把尺寸设为400，因为这个是像素化，所以它太小了。但是为了要让玩家看到，我们把它放大一点哈。这个就是枪的程式了，那没什么。那接下来子弹的程式，它一样也要先放大。当然这个尺寸你可以自己改，看你的游戏的需要。那我们现在只是要做一个枪嘛，所以400太大。好，所以我们现在只是要做一个枪跟子弹，所以我们就先把它放得非常大。那这个尺寸我觉得可以。然后，还有一件事情，要先把它的造型的中心，这个是目前它造型的中心，所以如果我叫子弹去到它的 X 坐标、Y 坐标，它会出现在这里。那我们不希望它这样，所以我们把造型的中心点这个十字，然后把它移到枪管这边，在这边。那这样子的话，子弹如果要移动到它的 X 坐标、Y 坐标，它就会跑到它的枪管这边，然后再出现。好，那这个写完之后，我们来写，当我们要它发射的时候，所以重复无限次。然后如果空白键被按下，当然你也可以不要写空白键，你可以写看你的游戏是希望是哪一个按钮按下它才发射都可以。那我们这边用空白键来示范，如果空白键按下，然后分身自己建立，当分身产生时，然后当分身产生时，哦对，还有一个这边要等待，那这个等待的意思是说，在它一发子弹跟下一发子弹中间的间隔时间是多少？那我这边写 0.4。然后当分身产生时，第一个动作先定位到，然后你选gun 就是枪的位置。然后还有它这个程式是它原本的母体，那母体要隐藏，然后它的分身再显示。所以当分身产生的时候，它才会显示。然后这个错，然后还有面对，所以面朝，不对，面朝多少度，然后这边改成面朝，对，下面侦测这边下面有一个方向，你就选方向，然后选枪，所以面朝枪的方向，所以现在它在枪管的位置，然后面朝枪的方向，然后接下来我们就让它显示，然后接下来重复执行，直到然后这边给它碰到边缘，所以这样子的话，我们的子弹就会重复执行，移动十步，移动十点，然后直到它碰到边缘。那这个十点就是它移动的速度，然后它碰到边缘，然后它碰到边缘之后呢，程式就会执行到这个接下来的东西。所以接下来的东西，我们就直接把分身删除。这样就可以了哦，这样子我们就已经写出一个可以用的枪跟子弹的程式了。那如果你觉得它这样子子弹叠在上面有点奇怪，我们可以涂层一致顶层，然后涂层下移五层。好，这样子，然后枪的话就只要涂层一致顶层，然后这样子的话，我们的枪就可以用了。然后接下来
然后你也可以把你的枪移动到不同地方，它一样可以发射，然后还可以边发射，然后你可以把它拖着走，你可以看到子弹是会跟着你的枪的，而且当如果你把它，如果你让枪面对另外一个方向，比如说右转的话，你看到它现在面对不同的方向，子弹就跟着那个方向出去，所以这个就可以加入到你的城市里面，然后。你的城市里面就可以多一个枪的功能了。那枪的功能就是基本上是这样写。那希望这个影片有帮助到你。那如果有的话，请记得要订阅，还有按个赞。那这部影片就大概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如果你喜欢我做的东西的话，请别忘记留个言或者是按个赞，甚至可以订阅我哦。